升温后钓鱼哪一天效果会更好呢？今天是我们升温钓鱼的第2天了啊。昨天的水温有所上升，但是呢水温依旧很低。那么今天的水温有所上涨，升温后的第2天鱼情怎么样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升温钓鱼测试。今天钓点终于是来了很多人。今天的水温啊固定在了7.4度。我的秘密基地呢已经被钓友们发现了啊，打了一个招呼走了。那么今天我们测试用的燃料依旧是之前用的西部风共同富裕野鸡版。话说今天的这一期升温钓鱼测试真的让我出乎意料，看完之后我才明白，原来升温之后鱼情是这样子的。钓友们现在看到的是饵料下水之后的状态，白天的鱼情真的让人意想不到。饵料从上午的10点钟开始入水，入水之后经过漫长的等待，我们在12点钟之前一条鱼也没有看到。很快时间转入到下午，窝子里面来了一条扁鱼，不过这条扁鱼仅仅在窝子里面闲逛了一下就离开了，随后再也没看到它的影子。然而令人失望的是，从下午的2点钟到傍晚的6点钟，窝子里面依旧是平静如水，也是一条鱼也没有看到。那么鱼都去哪里了呢？这真的很费解啊！把镜头转到附近钓鱼的钓友，人倒是挺多的，不过都没钓到鱼，鱼户还没下呢。然而鱼情却在天快黑的时候有了质的转变，在6点40分左右，窝子里面突然来了一群小白条。难道升温之后钓鱼突破口还是在晚上吗？所以我们接着继续往下看。不久之后，窝子里面又来了一条扁鱼，不过扁鱼依旧是进窝闲逛了一下，并没有看到它怎么吃饵料。更让我们惊呆的事情还在后面呢。晚上7点20分左右，窝子里面进来了第一条鲫鱼。这条鲫鱼一进窝就开吃，从拍摄到的视频来看，它不仅仅是吃，而且还在这里赖着不走了。从6点40分白条进窝，再到7点20分鲫鱼群进窝，不得不说傍晚的鱼情是真的给力啊！发窝时间还不到1个小时，毕竟这不是夏天，而是有一点冷的春天。本次观测鱼情最高峰的时候，晚上的7点半到8点半的这段时间，大的小的鲫鱼都有进窝。这段视频我想可以给喜欢夜钓的钓友们做一个参考，比如你在下午5点多的时候做一个窝，7点钟正式开钓，可以钓2个小时左右的比较惬意的鱼情。再往后的时间我个人就不推荐了，在9点半以后，窝子里面的鱼情明显的减少了。本次的大降温和升温之后的钓鱼测试系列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希望通过喂鱼大师阿亮的辛苦劳作，能够给到钓友们一点点的参考。视频拍摄不易，请帮忙点赞转发。还有什么好的钓鱼方法测试，记得在评论区留言。